9:30，今天要带小朋友去游乐园。欢迎新角色登场，自我介绍一下。你帮我介绍一下。黄小倩，你几点就起床的？我也早就起床。你很紧张哦。你敢坐摩天轮吗？都不敢啦。我来。不要紧张啦。什么感冒？安住他有名字吗？他有名字吗？叫西拉。他有别的名字吗？别的名字是青蛙吗？我们到了，记得带悠悠卡。今天人不多哎。摩天轮里居然有冷气耶，大家不用怕，可以来搭好不好？蛮凉的，等一下会变很高哦。很凉对不对？会热吗？会。如果要来玩，其实可以先预约，预约的话就不用排了，直接变第一个进来，快速通关。火车来了。快车列车也有冷气，就是绕圆一圈。这个你敢吗？这个我带你去要不要？你下次要玩什么？给你摆。你挑一台坐下。哇，好刺激啊！哇，好晕哦，好晕哦。他再一分钟我就要吐了。他的机器人可以坐。咖啡杯来喽。海洋总动员就是旋转木马。It's a marimba. Hello. It's an oboe. Daddy. 哎，关你什么事？真是一段青涩的爱情。你们两个好浪漫哦。当在外面玩到很热的时候，你就会走到一个天堂，亲子堡。这里根本就是天堂，把他们丢着就可以了。It's a trumpet.Grandpa Shark, 大人可以这样摊着，实在是太好了。躺在这里丢球就可以了。姐姐，我们玩完了，今天开心吗？开心。和你以后，躺着再高一点，我再带你来一次，你就有更多可以玩了。那时候应该老了吧？老了吧？老了。你才老了嘞！娘，好悲悲。心得就是要来，赶快来，再过一个月就不要来了。太热了。拜拜。